自己制作的那个船。像它这种船的话，是只能在港口里面，出不了大海，是吧？干海了。现在潮水都还没到最低的时候。走了，现在去赶海了。拿上我的头。现在大片都是已经干完了，看一下。哦，今天全部露出礁石了。哇，这回发财了！哎呀，哇，好多小鱼！这个螃蟹，这些太小了。好多的小螺。哇，这里有个那个石头蟹，那个钳子死掉了。看一下，破获哈，好大了。喂，海里面的鱼，你给我听着。现在你们已经被我下了天罗地网，准备开始收网了。在岸上的鱼赶紧上来，海里面的往到海里面飞吧。海王，收到我 ，over。那走了，现在海王没有回答我，我自己去搜索一下。看一下这个螺，哇，这个好多的花籽来了。走了，我们过这边水面来看一下。哇吼吼！哎呦，这个是石头，我以为是沙，黄金的。看来今天没有沙了。哇，看到两个东西晃在那里，看一下是那个塑料还是什么东西的。哇，13亿！大家看它的尾巴一下，一条、2条。这个鲨鱼有点发臭了，这个要不了了。看一下这2条鲨鱼，这个已经发臭了，送你回大海吧。走了，我们再往那边走看看。那个水很清啊，今天的大退潮很清澈，挺可惜啊，那2条鲨鱼要不了，要得了的话就好。哇，大个的海虾，这个还可以呀，拿回去剥皮，还没臭。哇，你看那呼吸，这2个呼吸很漂亮，看这么长的呼吸啊，多少年了？虾王。看一下，大虾来了，受伤了，被撞到这里。看一下，这个是它致命的主要因素。这不小心的话，就会容易割脚。这地方，我们跟着海浪走。看一下前面那里好像有个乌黑黑又白飘飘的，是什么东西啊？那个水在乌黑黑又白飘飘的。哇，鲨鱼！看一下，它那个墨挥完了，乌贼王。这个不过已经死掉了，看到还有墨在里面。这个肉很厚，就可以拿回去涮盐了。好大的墨鱼，刚才看到乌黑黑的。还可以，走了，往这边走再看一下。这时候应该是，还不是？哇，你看这海草，哎呀，屁股又湿。哇，看一下，好像前面那里飘的是什么东西来，又黄又白的。哇，那个墨鱼海菜还是什么东西啊？这里，墨鱼，
3条这个墨鱼，捡到个塑料袋，还有一个海虾，家族式的，4、5个在一起，太小了。这里，哇，这个大，这个又收了，但是这个是寄居蟹来的，不是假螺。哎呀，这是今天的收获，又是捡死鱼了，喊到海龙王海了。今天的赶海就到这里了，然后今天的状况也不是很好，就捡了3只石头墨鱼，然后1只海龙王虾，我要拿回去腌制。喜欢我的网友留言关注一下，谢谢大家一直以来的关注和支持，风雨来1离7的，谢谢。走了，下期见。这个大海就让我想起张雨生。如果大海能够换回曾经的爱，就让我用一生等待。所有受过的情，所有流过的泪。